在了解了 WD-615系列柴油机的结构之后，我们来介绍它的装配要点。首先，我们要强调以下4点：重要螺栓严格按规范拧紧，注意涂胶和拧紧规范。2、WD-615系列柴油机对清洁度要求很高，有关结合面、摩擦表面必须干净，涂胶需均匀适量。3、发生拉瓦、烧瓦等故障，必须热机将各油道内的金属末等杂质清理干净。清洗干净润滑系中的有关部件，否则又会发生拉瓦等故障。4、WD-615系列柴油机高温过热后，机体和缸盖上的水堵必须全部换掉，否则易发生水堵周边渗漏水之故障。同时要注意检查机体和缸盖是否开裂。机体和曲轴部分。清洗机体，特别是油道和水套，需用专用刷子清洗干净，并用压缩空气吹净。清理机体各表面，用布擦干净各碗形塞孔。主油道、副油道碗形塞分别涂上271密封胶，用敲模敲入碗形塞孔内，擦去表面多余密封胶。在机体后端面的那个副油道碗形塞要反敲。所有碗形塞应平整并低于机身加工平面0.20至0.40毫米。将增压机机油进油管连接螺帽套上密封垫片，涂点螺纹胶，拧入机体后端面的主油道螺孔内并拧紧。将3个挺柱视孔碗形塞涂上271密封胶，用敲模敲入靠后的3个挺柱视孔内。擦去多余密封胶，用油石修磨机体上与机油冷却气芯结合的2个进出油孔平面，装上机油冷却气芯。用 M8×55的螺栓涂上242螺纹胶，将机油冷却气芯装上拧紧，垫好机油冷却气盖垫片，装上机油冷却气盖，拧出主轴承螺栓，拆下下机体。将定位销敲入机油喷嘴组合件内，用空心螺栓套上紫铜垫片，将机油喷嘴组合件拧紧在机体的副油道上。用油石修去上下机体结合面毛刺，并用布擦干净。用适量的510平面密封胶均匀地涂在机体上下结合面，用布擦净7道主轴承孔，安装主轴瓦，在瓦内圆面涂上清洁机油，注意上下瓦不要装错。有油槽和油孔的为上瓦。设有定位销的下指推片涂点黄油，分别安装在第2道主轴承孔下面2边。注意，油槽朝外。机油油道套管套上 O 型橡胶密封圈，装入位于第2、第3道主轴承处的油道孔内。在凸轮轮孔内涂上机油，将凸轮轴擦净装入机体。在完全装入各轴承前，在各轴颈上涂点清洁机油，用2颗涂有242螺纹胶的螺栓将凸轮轴指推片装入机体前端面凸轮轴承处并拧紧。凸轮轴轴向间隙为0.1至0.4毫米，用手旋转凸轮轴应无卡滞现象。WD-615系列柴油机曲轴轴颈是经过软淡化处理的，它大大提高了曲轴的耐磨性和抗疲劳性。由于各种原因，修磨了曲轴轴颈必须经淡化处理后才能重新使用，否则曲轴极易磨损甚至疲劳断裂。
将曲轴清洗干净，特别是曲轴油道需用专用刷子清理。敲上6颗油道堵头，用扁凿子在孔圆周上敲个口子，起保险作用。将曲轴正时齿轮加热至180摄氏度，对准键槽装入曲轴。曲轴法兰加热至290摄氏度装入，将曲轴装入上基体，上指推片油槽朝外装入第2道主轴承孔上面2边，在曲轴主轴径上涂点清洁机油，将下基体与上基体合上，敲入3颗定位销。用凿子在销孔圆周上均匀敲上3个口子，以作保险。在曲轴后端轴颈上涂点清洁机油，将后油封装上，用压紧装置将其压入。14支主轴承螺栓蘸机油装入主轴承螺孔内，从中间向2边依次均匀分2次拧紧，拧紧力矩为：第一次50牛顿米，第2次250牛顿米。用手转动曲轴应灵活无卡滞现象，检查曲轴轴向间隙应为 0.102 至 0.305 毫米。上平面朝上装上机油冷却器安全阀并紧固。WD615系列柴油机采用干式气缸套，壁厚仅为2毫米，与缸套承孔过度配合。检查缸套承孔上直口，修去毛刺，用布擦干净缸套承孔及上直口等处。在缸套承孔和缸套外壁薄薄地涂一层2硫化木粉，将缸套放入缸套承孔摆正后，用手或专用工具平稳、不很费力地缓缓压入机体，不能自行落入。遇压入困难时，不可粗暴地强行压进，以防缸套变形或破损。缸套压入后，检查缸套高出机体上平面在 0.02 至 0.07 毫米范围内。活塞连杆部分。活塞加热至60至80摄氏度，装入活塞销连杆，用活塞销卡环卡住，连杆在活塞内能灵活转动。连杆大头斜切口背向活塞裙部的闭嘴坑。同台柴油机的6支连杆重量差不超过30克，重量分组标记必须一致。在连杆大头切口侧面标刻有重量分组标记，标记为大写的英文字母。安装活塞环，第3道油环内衬环合口与油环开口错开180度，第1道气环开口偏离活塞销轴线30度以外。3道活塞环开口相互错开120度。切记，第1、第2道气环带有安装标记的一面朝上，否则非但密封不行，反而起泵油作用，造成柴油机耗油严重、动力下降、活塞缸套积碳严重。用布擦净连杆大头和瓦盖，安装连杆瓦，抹上清洁机油，擦干净缸套，涂上清洁机油。活塞销环、活塞裙部等摩擦表面涂上清洁机油，用专用工具将活塞连杆组装入缸套内，连杆大头斜切口朝向机油冷却器一侧，装上配对加工编号一致的连杆瓦盖，不得互换，调向，将连杆螺栓蘸机油拧入，分2次拧紧。第1次120牛顿米。第2次转角90度。